这么想去死，本尊送你一把。龙思觉，你不是要救这群人吗？好啊，去救啊，本君就不信本君奈何不了你。快掩住心神气息。可是已经迟了，一群人早已被黑暗邪气浸染。龙思觉，本君倒是想要看看现在你该如何自处。你不是视月清晨如命吗？这群人都是月清晨的朋友，包括穆天中和穆少皇。月清晨可舍不得动他们呀。本君想看看你要怎么选。若是让他们前去拨开了月清晨的血脉，应该是个不错的选择。退下，尔等想做什么？我看谁敢，谁若敢再往前进一步，本大帝就杀了谁。却依旧失败了。罗主人，怎么办？好个卑鄙的黑暗邪殿，竟用这群人来对付主人，气死我了！要是让我见那个黑暗邪君，一定要狠狠啄死那玩意儿。今日有我们在，这群东西休想靠近美人娘亲。眼下我唯有将这群人身体内的黑暗邪气抽出，否则无论是什么结果，不过都是两败俱伤，不过都是让黑暗邪君得逞罢了。神主线，九界王，抓了这个神主，拨开神主的血脉，我们方可保护九界的安稳。抓了他，抓了他。清晨只知道他体内的力量已经完全的被耗尽，甚至伤到了本源之气，透支到了本源之气。可现在他却清清楚楚地发现，月清晨体内的金凤本源之气在以他能够察觉到的速度开始汇聚，甚至于这气息较之于从前要更强，那种感觉竟仿佛他要突破了。我眼下的首要任务必须要护住清晨。